这个是新品啊 ，WU139， 0到500， 0到1800，这个是2档调速的。这个和132比，你看要短一些。快插式夹头，单手操作非常轻松。短小机身呢，适合在狭小空间作业。还有个特点就是有拧紧自停功能，前面这个多档位调节，调到合适的档位，拧螺丝的时候一旦拧紧它就会停止，减少离合器打滑和磨损，提高寿命。我改电源的时候放到1档就可以了，咱们看一下。速度慢的时候可以很慢，看够慢吗？当然也可以快，然后2档的话更快。这个上紧自停功能，这个我非常需要这个功能啊。还想看它怎么测试，可以视频后面留言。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